大家好，我是小安，欢迎您在百忙之中观看我的视频，每天为您分享健康养生知识。感谢您一直以来对我的支持和鼓励。快到年底了，天气也是越来越寒冷了。今年过春节，正是天气最冷的时候，我们稍有不注意就会冻感冒、咳嗽，时间久了肺部就会发炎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款老中医教我的食材，它可谓是天然的清肺王。如果经常吃的话，可帮助我们清肺化痰，使我们更加顺畅的呼吸，也能够很好的缓解咳嗽的症状。首先我们准备15克百合，中医认为百合性微寒平，一般人都可以食用。它主要有2大作用，一是清心安神，二是养阴润肺。所以阴虚燥咳、劳嗽卡血、虚烦经悸、失眠多梦、精神不振都适合吃它调理。百合是营养价值非常高的食物，既是药也是菜。根据研究，百合中含有丰富的秋水仙素、维生素 B、维生素 C、磷等物质。秋水仙素能促进血液循环，还能提高肺的排毒能力，所以百合是天然的清肺王。百合里的生物素、秋水碱等多种生物碱和营养物质有良好的营养滋补之功，特别是对病后体弱、神经衰弱等症大有裨益。支气管不好的人食用百合，有助病情改善。皆因百合可以解温保润燥，常食有润肺、清心、调中之效，可止咳、止血、开胃、安神。百合中的硒、铜等微量元素能抗氧化，促进维生素 C 吸收，可显著抑制黄曲霉素的致突变作用。临床上常用于白血病、肺癌、鼻咽癌等肿瘤的辅助治疗。有助于增强体质，抑制肿瘤细胞的生长，缓解放疗反应。我们用清水把百合清洗干净，洗好后放入小碗中备用。再来准备15克麦冬。麦冬是一种常见的中药材，已经在中医药领域被广泛应用。它的功效如下：一、清热解毒。麦冬可以清热解毒，是治疗发热和各种热性疾病的良药。二、滋润养阴。麦冬具有滋阴润燥的作用，可以缓解干咳、咽干等症状。三、养心安神。麦冬有一定的镇静作用，可以缓解心悸、失眠等神经症状。四、清肺化痰。麦冬还可以清肺泄热、化痰止咳，常用于治疗急性支气管炎、肺炎等呼吸系统疾病。五、抗衰老。麦冬中含有多种抗氧化物，可以减少自由基对细胞的损害，对抗衰老具有一定的作用。总的来说，麦冬具有清热解毒、滋润养阴、养心安神、清肺化痰、抗衰老等功效，在中药治疗中起到了非常重要的作用。我们再来准备10克黄精。本草纲目记载，能补中气、除风湿、安五脏。黄精能够补气养阴、润肺健脾、补肾益精。黄精味甘性平，归肺、脾、肾3经，能够补气养阴。古人认为黄精为太阳之草，食之可长生。《名医别录》记载，黄精主补中益气、除风湿、安五脏，久服轻身，延年不饥。连续吃黄精10天，不用吃饭也能精力充沛，亦有久服黄精而成仙的说法。是润肺、健脾、益肾的良品。肺属于上焦而主宣发，肺气受损会出现咳嗽、咳痰、气喘等情况，肺气不足则要以补益肺气为主。黄精归肺经，性质平和，可以补肺气，以生津达到润肺的效果，还可以补肺阴，从而增加润肺的疗效，改善阴虚肺燥、干咳少痰、
以及肺肾阴虚所致的久咳不愈，黄精非常适合肺气不足、肺阴有损之人。再来准备10克干山药。山药之所以被誉为药食两用的圣品，是因为它具备了补肺、健脾、滋肾的3大功效。中医经典指出，脾胃为后天之本，是培养气血的根基，与肺有着密不可分的关系。当脾胃失调时，人体容易产生痰湿，上壅于肺，致使咳嗽或呼吸不畅。而山药正好可以平稳调理脾胃，达到培土生金的效果，帮助身体防止痰湿上攻。脾胃是我们消化食物的中心器官，如果失调，容易出现消化不良，如食物不耐、便秘或腹泻。山药可以帮助增强脾的运化功能，使食物得以良好消化。对于那些经常出现消化不佳的人群，或者是身体虚弱、经历过手术和化疗的患者，山药都是不错的选择。山药是出了名的滋补脾胃、止咳清肺的神奇药材。山药的粘稠液体富含粘蛋白，能清理肺部微尘。山药干泡水喝很少有人见过，大多数人都是蒸煮、炒菜或者炖汤等。平时多喝一些山药水，有利于减轻肺部的压力，帮助肺部快速将身体中的毒素排出。接下来，我们把所有食材全部倒入锅中，开大火煮3分钟，再开中小火煮15分钟。制作视频不易，朋友们，小安每天都在用心教大家做养生。如果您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帮助的话，麻烦您动动您发财的小手，给我点个赞吧。15分钟时间到了，一道美美的百合山药养生汤我们就做好了，简单好喝，营养价值高，每周喝1次，清肺化痰，肺部毒素全排干净，嗓子清爽，还能有效滋补肾脏，腿脚好，身体棒。好了，朋友们，家人们，今天视频分享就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一直以来对我的支持和鼓励，祝大家每天开开心心、快快乐乐、健健康康、平安幸福，我们明天再见，拜拜。